这种。它这个弹簧好像要凸出来。是啊。可以用这个弹簧给它。这个就要进去一点。那如果它坏弹簧，不是就没办法？这样才那个珠子才会跑进去啊。对啊，我是说它要换的，刚好坏弹簧，不是他跟我买这样一组没有用。那这呢？这个可能就是这个里面就有。没有，你要用这个的，你要不要你全部换这个？我要知道有几件不合嘛。你现在是弹簧不合啊，珠子呢？珠子你要用我的啊，你不能用他的。原始。那这个没有，这是什么的？这个是装在这里。可是它已经把那个这一个啊已经装好了，就没办法再装进去。它是从里面装进去的。那它到底是功能在干嘛？功能